跟儿子出去冰岛玩的时候，他说我打呼很严重，然后我也不在意，很自然的就觉得说打呼就是打呼，没有什么差不多。他有录影给我听，然后我才发现说哇，我打呼好大声哦。然后接着我就有去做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测试，才发现我是中度的睡眠中止。那可是接下来我们要去法国玩了。然后我就觉得说，跟儿子要睡同一间房间，我会有压力，因为他之前就嫌我打呼很大声。我那时候有考虑要去医院开刀，可是太赶了，因为开完刀修复期只有1个月，所以我就想说，我先暂停。没想到上网看到 FB 许医师的止鼾牙套，刚来这边检测的时候，许医师有叫我回去就是贴心跳的检查，检查后发现我的心率非常的不整，许医师就建议我要戴止鼾牙套。后来我就戴了止鼾牙套，到现在1年了。上个月我回来看我的检测，又测了1次，我觉得非常的棒，所有的指数都正常。我有下载 App， 每天都有测试，有戴没戴的频率真的是差很多。知道，因为我本身有高血压，然后这1年戴完止鼾牙套，我上个月回去检查，我的高血压竟然可以减半药了，不用吃到全颗药，让我非常的开心。希望各位有空也可以来测试许医师这边的止鼾牙套，我觉得非常的棒。